一躺下就咳嗽憋气，竟然是心衰；晚上睡觉一躺下就咳嗽憋气，坐起来才能缓解，可别只当是普通的感冒，这可能是心衰发出的信号。正常情况下，心脏有序泵血，但心衰的时候，心脏泵血的功能会减弱，一旦躺下，回心血量会增加，心脏负担就会加重，血液就容易淤积在肺部，刺激呼吸道，引发咳嗽憋气。这种症状在夜间平卧的时候更明显。如果经常出现这种情况，尤其是本身就有高血压、冠心病等基础疾病的人群，一定要及时的就医，通过心电图、心脏的彩超等检查，明确病因，别耽误病情。